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宝哥，在深圳华强北手机市场，大家经常看到有一种人，整天背着一个包在市场穿梭，我们行业管这种叫背包客。我身旁坐在驾驶位的朋友，曾经就是一个背包客，现在的他是各大平台的手机供应商，这些箱子里装的全是苹果手机，6SP 和7P 总共进了7000多台。一台机器大约能赚个100块，一个月卖完能赚60、70万。小学毕业的他，如今在深圳买了5套房，身价几千万。我们今天帮他送送货，顺便拿些回去。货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出发。20分钟车程就到了。现在开箱检查，看这熟练的手法，货已经清点完成了，剩下的就拿回去吧，拆开看一看，这是金色的 6SP，插口没有使用痕迹，边框没有任何擦伤，握在手上不大不小。手感非常好，总体感觉跟全新机没有任何区别。这是银色的，成色一流。这种 6SP 32G 的冲新机，价格也就1000多一点，64G 贵100，128G 贵200，性价比非常高，推荐购买。再看看深空灰色，全黑的屏幕很特别。最后是玫瑰金色，低调奢华有内涵，给大家整体感觉一下，是不是很漂亮？终于忙完了，已经很晚了，有什么想了解的可以留言。